大家好，这一节我们来了解一下 CameraDraw 的各种工具栏。主工具栏我们已经学习过了，它是绘图工作中最为常用的工具栏。CameraDraw 还为我们集成了许多其他的工具栏，这一节我们就来一一介绍一下。点击 View 菜单，可以看到这里一共集成了11个工具栏选项，或者你也可以在编辑工具栏区域点击鼠标右键，这里一样可以找到各种工具栏。第一个就是主工具栏，相信你已经对它非常熟悉了。第二个是生物绘图工具栏，这里面包含了18个常见的生物结构单元，依次是1型和2型底物酶、受体、离子通道、螺旋蛋白、线状膜结构、弧状膜结构、高尔基体、云体、阿尔法、贝塔、伽马亚基的G蛋白、免疫球蛋白、DNA、微胞体、椭圆膜结构、内质网和线粒体。下面的2个工具栏是常用工具条和样式工具条，也就是我们已经打开的这2个工具。再下面的是对象工具条，这里面的工具其实我们在介绍 Object 对象菜单时全都遇到过。前面2个是编组和解除编组工具，接着的是单元层置前和置后工具，右面剩下的6个是6种不同的排列对齐工具。这些工具的使用和在 Object 菜单中的操作是一样的。我们接着来看分析窗口工具，这个工具可以给出化学结构的一些计量数据，包括分子式、精确质量、摩尔质量、质和比和元素分析。右面的 Decimals 可以调整精确质量、摩尔质量和质和比的数值精度。数字表示小数点后面的位数。右下方给出的是质谱简图。元素分析给出了各元素的丰度。你可以根据需要选中或取消左面的复选框，然后点击 Paste 粘贴命令，所有被勾选的分析结果都会粘贴在化学结构的下方。继续来看化学性质窗口工具，这个工具给出的是化合物的一些理化数据，包括沸点、熔点、临界温度、临界压力、临界体积、吉布斯自由能、正新醇与水体系的对数油水分离系数、摩尔折射率、亨利定律常数、生成热、拓扑极曲面面积、计算算法得到的正新醇与水体系的对数油水分离系数，以及计算算法得到的摩尔折射率。你同样可以勾选其中的一部分，点击 Paste 按钮来粘贴结果。右边的 Report 按钮还可以生成 TMP 格式的报表，报表给出了更加详细的理化数据信息。信息窗口工具给出的是鼠标操作过程中实时的坐标数据。Pointer 中的 X 值和 Y 值是鼠标当前位置，dx 和dy 是过程增量，
主要用于记录选择框的移动增量信息。Selection 中的4个参数是针对选择框的。X 和 Y 是选择框的位置坐标， WH 是选择框的宽度和高度。这里你可以通过左边的框点选择来指示显示的 X 和 Y 值是选择框的哪个位置。默认选择的是左上角点，也就是当前 XY 值是选择框左上角点的坐标值。Other 中的3个参数是旋转角度、缩放距离和缩放比例。当你进行旋转与缩放操作时，这里会显示相关的数值。同样，当你在绘制化学键的时候，这里面也可以显示键长和键角的值。我们接着学习其他的工具。接下来的是元素周期表工具。打开这个工具， ChemiDraw 提供了一张内容较为丰富的元素周期表。周期表分为上下2个部分，上面的是周期表总表，下面显示的是当前你选择的元素的相关信息。你可以通过点击左下方的按钮来显示或隐藏这个信息窗口。在信息窗口部分， ChemiDraw 一共提供了当前元素的10条信息，分别是相对原子质量、天然同位素、常见的化合价、熔点、沸点、密度、电负性、电离式、原子半径和该元素的发现者。倒数第2个是字符映射表工具。这个工具我们在前面第5集中进行过介绍，这里不再赘述。最后一项是其他工具栏，这里面提供了主工具栏中所有的2级子工具和模板工具。你可以点击需要的子工具，使它独立的成为一个工具栏。这样，在以后的绘图工作中，就不用每次都重复的从主工具栏里进行搜索了。把2级子工具栏单独打开，除了这个办法以外，你还可以在主工具栏中找到要显示的工具，然后点击工具栏上方的蓝色标题行，这样这个子工具栏同样也能独立的显示出来。这一节主要向大家介绍了 ChemiDraw 的各种工具栏，它们能帮你在完成绘图工作的过程中获得更加详尽的数据信息，便于你以后的数据处理与参考。下一节我们来一起学习 ChemiDraw 的高级绘图技巧。我是白东升，感谢你的观看。